欢迎大家再次周六晚上来到我们的教育院现场啊，分享我们今天的主题。开始的时候简单介绍我的背景啊，因为今天我们看报名的情况，有很多家长是第一次参加我们的教育讲座。我们每周呢会有一个教育专题讲座，一般会和当下的教育新闻相关。从去年疫情开始，我们就坚持一直在做，除了特别重大的节日，我们是一直没有断过。当然不光是我哈，我团队里边其他的顾问老师都会做专题的讲座。跟当下结合比较紧密，希望给家长一些具体的指导意见。然后我们是位于旧金山湾区的一家教育咨询公司，刚才艾老师有详细的介绍，但是有些家长可能第一次，所以我给大家做一个简单的补充。然后今天讲座的重点呢是这五个方面，有些家长呢是通过看我们一篇微信文章讲那个 UCLA 的专业，就是大学之间不同学院的录取率可以差23倍。有很多家长是从那个渠道来的，所以给大家特别讲一下，那个家长呢，你们会看不到第一条这个讲座的 agenda，如果你比较细心在看的话，因为我们最早决定起这个题目呢，是因为最近呢，我们暑假期间啊，很多学院已经把学校名单定好了，有些专业都定好了，还有个别非常积极的学生已经把大学申请那个文书基本上写完了啊，UC 的啊，加州大学的已经写完了，所以每个学生进度不一样，但是很多家长都会问同一个问题，因为我在公司呢。我虽然是负责人，但是我在业务这块最大的贡献呢，就是在专业和孩子就业方向、职业规划这块我比较熟。我的背景比较多元，然后我对这一块的信息掌握的也比较多。所以很多时候家长是跟我直接沟通或者顾问内部沟通，我可以帮给学生在专业选择的一些建议。所以今天的第一条呢，这个新闻关于斯坦福大学刚开了一个新的学院，这个是真正我们 trigger 又引起我们做这个讲座的一个主要原因，因为我们很多题目，我们把未来。半年的讲座题目都定的差不多了，但是有的时候会有突发新闻，我们就会结合一下做一些调整，所以今天的讲座主要会围绕上面的五个点，一个是这个斯坦福的新的一个学院，然后第二个呢，美国大学院系的专业设置，第二条的原因是什么呢？我知道很多家长在群里边，经常每期都来，在美国读过研究生，甚至有的家长在美国读过本科，不需要了解这个，但是呢。我们要照顾一下很多家长。我们最近发现很多外州，包括国内的家长也在听，所以我们会讲的稍微详细一些。第三条呢，就是专业排名和大学排名的关系。很多家长就是，哎，我听说这个 CMU、CS 特别好，对吧？卡内基梅隆大学，这个排名特别好，但是呢，它综合排名好像也不如康奈尔，也不如这个什么 Emory，那我该选哪个呢？所以很多家长有这种困惑啊。我们今天也会给大家详细的解答。然后第四条呢，就是真正重点的，那哪些大学的哪些专业是容易申的，能够增加你的概率？这个是比较复杂的问题，但是我尽力给大家讲的比较清楚一点哈。正式开始今天的讲座，斯坦福大学的 New College 这个新闻呢，其实在上个礼拜就有了，可能更早一点，很多媒体在发出了斯坦福官方，我们看到这个信息的话，也觉得挺有意思，就是这个专业按理说从就业角度来讲不是那么 popular，然后为什么斯坦福在这个时间放这个专业出来，很神奇是吧？就是很多学校就是说一些专业传统专业在没落。一些新的专业和计算机越来越贴合，但是斯坦福这个时候出了一个单独的这个学院，当然是个过渡了，明年的秋季才可以正式招生所以是个过渡阶段，今年应该是不能申的可能是这个具体的话打开看具体申请哈。然后这里边这个学院呢会分四个院系，四个系里边基本上大家可以看到哈，就是和当下最相关的全球气候变暖可持续能源，包括最近好几个富豪在天上飞来飞去在太空旅游。包括那个 Elon Musk 的那个火星之旅，这些就是和外太空相关，就是他这个专业一看就是未来的专业，而且我觉得特别符合斯坦福的特色，因为斯坦福的学生有个特点哈，也和咱们今天的讲座主题很相关。你录什么专业进去不重要，你进去就是你换专业的成本为零，你随便选。你是学古典学的，你可以进去学计算机；你是学计算机的，你可以去学商。甚至是一个学艺术进去的斯坦福的小孩，他可以去斯坦福知名的 MBA 和他的那个法学院拿课也可以。当然了，这种学校只有哈耶普斯、哈佛、斯坦福、耶鲁、普林斯顿、MIT 这种级别的学校有这种自由度，包括一些文理学院。一会儿我们会讲到哈，所以家长要知道，斯坦福开这个学院和伯克利开类似的学院不一样，它的信号不明显，因为这是他本身这些学生都可能在接触，他只是把这些课给抓出来。单独做了一个重新的构造，或者开发了一些新的课程，来吸引一些有这方面兴趣的学生那这个学院一定是非常小众的啊。一会儿有个数据给大家具体看。然后我们就跳到第二条重点啊，就是很多家长呢可能是第一次听我们讲座，也可能是不是在加州
内卷没有那么厉害，可能家长不需要了解那么多的关于大学的常识。那么今天给大家做一个基本的普及哈，美国大学的院系的分布哈，就是大家看这个图像讲的比较清晰，就是各种学制。我们今天来的家长肯定是孩子是准备要申请大学，不管是9年级还是12年级，甚至是初中啊，这基本的一个分布。大学里边分公立、私立，私立里边非盈利性的、非盈利性的，你们要申的99.9%是非盈利性的大学，从哈佛到旧金山大学。所有的这些私校啊，你知道的，它都是非盈利的。非盈利其实不代表它不挣钱，它非常有钱。它只是说它不可以把这个钱来揣到兜里，它要把它花出去。其实是一样的。盈利大学呢，就是大家很熟知的叫凤凰大学，还有一些别的乱七八糟名字的，就是没有成本的，你申请就可以去读，花了钱就可以读啊，就和国内的成人大学有点像，但是也不太像嘛哈。然后社区大学和技术学院。这两个呢和今天的家长关系不大。社区大学的话，我们之后讲的会提，因为我们有一批学生是从那边来的。然后这是我们内部调研的一个结果啊，就是我们在学生选校的时候，每年我们会做一个我们内部我们调研，有的时候和家长问，有的时候是我们自己顾问的一个反馈。我们发现呢，就是家长更在乎的是品牌，这里边的字越大，说明家长在选择过程中选择的这个作为用这个词作为他们选择的依据为主。因为今天我们讲的是专业，我不太想讲太多选校，因为我们接下来讲的会有专门选校，今年大学申请选校的一个主题，所以我尽量的把我们的精力集中在专业这块儿。所以大家看一下哈，这是我们学生在选校的过程中啊，它的一些侧重点，major 也算大，但实际上呢，地点和品牌是大过这个专业的，这是非常有意思的一个现象哈。当然了，不排除我们的 sample size 比较小，然后我们那些家长呢，实际上他已经知道孩子要学什么专业了。对吧？常见的那些计算机啊、工程啊、商科啊、这个心理这些专业，经济可能家长已经规划好了，因为特别是湾区这块，加州哈、很多相关的资源，家长的受教程度整体比较高，都是高学历，而且都是那个年代国内最优秀的一批大学生过来的。那个年代的大学没有扩招，所以家长相对的那个学术能力都非常强，所以他们更在乎品牌的能力。然后。讲完这个，我们就涉及到专业。每个大学里边有很多专业，很多比较大的公立呢，它可以专业开到上百个、几百个。小众的私立学校也有几十个。但是呢，这个图里边啊很有代表性，它的专业就是我们最常见的一些专业啊，文科、理科、社科都有提及。所以我们今天的重点就是把这些专业难易程度给大家做一个剖析，大家可以在孩子选校和选专业的过程中，做一些借鉴。然后我们来看啊，这个大学院校给大家具体的例子，所有华人啊，所有亚裔啊，包括我觉得大部分美国人心目中的 number one 啊，永远是哈佛大学，品牌运营的特别好，大家认为哈佛大学就是大学里边的这个头牌，最好的就是它。我们看哈佛大学的它学院分布，其实哈佛大学的本科哈、啊，你去读的是Harvard College，它不是哈佛大学，它的本科是单独一个 college，这里边的专业随便上，它呢有几个 concentration，我给大家看一下它的那个专业设置是怎样的哈。哈佛大学这个字可能有点小啊，因为我得给大家看全貌。他讲的是 liberal arts science education，其实他的哈佛的本科学院设置和文理学院非常像，通识教育，它不太分专业，你随便上，就是你去的时候报某个专业，这个我一会儿会讲为什么你去的时候这报这专业非常关键啊。然后呢，你进去的时候随便上这课，其实啊，到前十里边，除了个别的学校，你像宾大、哥大相对特殊，它的学院界限相对明显一些，别的这种学院界限不明显，你进去是关键，学什么专业无所谓。当然，以什么学院能进是最好的，这个是个人每个人的发展路径和特长不一样。所以大家看哈佛的话，这个就是它叫哈佛学院，它实际不是哈佛大学。如果他毕业本科毕业的，他叫 Harvard College。然后呢，它底下著名的 HBS 商学院，美国最有名的商学院。然后的话，所有商学院的案例都是以它为典范。然后呢，哈佛神学院，这个也是好的私立有名大学都会有神学院在里边，然后这两个不一样，一个是给那些继续教育，一个是直接那些本科生可以直接申的。这个申学院可能很多家长就不太在意，我们就不讲，我们继续再讲。哈佛其实有这么多分院，著名的肯尼迪学院啊，著名的那个这个工程学院，它工程学院其实相对差一些，还有它那个公共卫生学院稍微有点名。然后我们再举个例子，就 MIT 哈，MIT 呢，它也分不同的二级学院，它里边有这个工程和工程学院很有名，然后呢。还单独加了一个计算机学院哈，这是最近几年新加的，大家看最后一行它有提及，然后它的学院设置和 CMU 很像，但 CMU 比它更细一点，因为 MIT 相对很小啊，它的本科学生非常少，然后呢，它也是综合性教育，它里边你可以学商，你可以学计算机，但是它不叫专业，它叫 course，它说哪节课，
所以呢，你上过这个课，你就具备这个 concentration。所以好的大学呢，你不管它用什么 term，不管用什么东西去区别于其他学校，可能有些非常 fancy 的 term 嘛，非常有个性的一些设计，但是无所谓，万变它的变化都是非常有规律的。就是越难进的大学，它的专业的边界越淡化，大概率是这样。但是呢，这个要讲细的话又很复杂，因为前十里边大学有区别，前20里边也有区别。有些学校它有优势专业，它反倒难进。就是我们要具体分析，一会儿会有具体的给大家分析。然后这是 CMU，这是很多华人家长心目中最好的计算机学院。我也个人也觉得它计算机专业应该是最强的哈。单从专业的设置，因为它的资源非常丰富，它很久以前就有一个专门的计算机学院，大家看看里边有具体的好几个专业，这个是绝大多数美国大学不具备的。这个一般大学只有一个计算机专业，然后它里边有具体的细分，而 CMU 已经细到它有专门的计算机学院，而这个计算机学院的平均工资非常高。CMU 的网站呢，我们的学生我们都会让他去做 research 去查，因为有些东西吧，我们看了，我们的体会是我们大概30多岁成年人工作的一些经历体会，而孩子他看的点不一样，他更在乎的学术兴趣，而学术兴趣是所有好大学最看重的一个点，你骨子里边对某个学术领域的这种天生的兴趣是他们要你的最关键原因，因为不管你做再多的 leadership，还有 volunteer，那都是辅助。你去大学是学习的，你是做学术的，他是希望你在学术的地方有一定的建树，即使是上课，他也在看。虽然赚钱是界定上课的一个重要的因素，但是在学校期间，他看你的是学术能力，你的 paper 写的程度，你的 research 做的严谨程度。所以家长一定要注意这个点哈。school research 非常重要，即使有 counselor，孩子要花很长的时间，我们是引导带着孩子去做这个东西，因为只有这样的话，学生和这些内容做一个碰撞，产生一个化学反应，他在写文书的时候，他在做那个活动填写的时候，才会产生出一些非常吸引人的东西。然后 CMU 里边照样有英文专业哈，你可以学英文专业没有问题。但是呢，他的课程要求还是和别的学院不一样，他整体的话是偏理工的。还有艺术，他的艺术学院非常有名，还有那个 drama 这个表演系。他 CMU 是个综合性非常非常强的大学，他的就业数据非常明显哈，每个专业里边都有，告诉你他的就业率，还有那个毕业起薪非常直观，整体的话是秒杀大部分学校的。公立和私立，包括一些藤校，这个学校还是很注意、值得关注啊。但是有一点啊，可能也是很多华人家长不喜欢，特别是加州家长不喜欢啊。他学费比较贵，因为是私校啊，他也没给奖学金，他不会给奖学金，除非你是那种顶级大牛。最近几年我们是没听说有拿奖学金的，助学金不算，我说的是奖学金。然后呢，给大家看文理学院吧，很多家长可能对文理学院比较感兴趣，因为我们在去年那场，我们有个学生进了Williams College 最好的文理学院，做了分享的时候，当时家长参与度还挺高。所以文理学院也是很多家长开始关注的，因为这些家长呢有一个共性的特点，他们不是那么着急让孩子本科毕业就一定要就业，他们可能希望孩子走 PhD，可能读那个 JD，research 或者研究生，或者有些家长呢孩子不确定专业方向的时候，他更会选择资源和教学质量相对好一些的文理学院。如果单从教学质量来讲，文理学院是好于藤校，他的教授不带研究生，不带博士生，他们只做教学，所以他的班也极小。就整个那个感觉是不一样，他是学术氛围非常强。但你要说哦，那为什么很多诺贝尔奖的教授都在大的那个藤校啊，或者有名的公立啊，像 Berkeley 啊，包括像一些 UIC 这种学校，主要原因是经费。这些好的教授他不是因为教课好，他主要是因为他做调研、做研究、做科研，而科研他能获得的经费给学校创造的价值是远远超过他教课的。教课不挣钱，教课不在美国大学不是特别挣钱的一个事儿，所以大家看一下文理学院啊，它也有 CS 啊，不是代表文理学院它就学文的啊，这是 Williams College 的这个专业分布，它都有的啊，在这儿 CS 专业设置都是一样。当然了，我们还是建议啊，如果是 CS 专业比较强的孩子，不建议去文理学院啊，这不是他们的优势项目。我不排除他们教学质量非常好，但是呢，这不是他们的优势项目，而且他们的教育遵从的是博雅教育，就是尽可能让孩子可以多线性、多元的去接触不同的学科，形成一个综合性的人才，将来在任何领域做领导，或者做那种就是相对综合性的职位。Pomona College，我们应该是加州最好的一个文理学院了，加州比较好的哈，在洛杉矶非常好的五校联盟中的一个，它的专业就这么多，它代表了非常典型的这个美国文理学院这类大学的这个专业分布，不是特别多，但是基本上你有的主流专业它都有，而且它专业分得不清的，你能进去。你随便换啊，这个是没有任何问题的。然后我们再跳回来啊，我们再接着看啊，这个大学设置呢是非常个性化的。我刚才提到 CMU 啊，大家看看这里边，这是它下属的那个计算机学院啊，里边专业的分配非常非常的细
这个已经达到了研究生甚至一些博士项目的研究领域。你看，它计算机学院里边分人工智能这个专业啊，这个 major，然后呢，生物计算、计算生物这个不太了解啊，计算机科学，然后人机互动，还有呢，它介于文理学院和计算机学院的一个交叉学科。然后 CMU 专门有一个学院是提供交叉学科的。我们在2年前，我们有一位学生是东湾 Emerald High School 的，他呢就成功申到了这个专业。他是学了一个交叉专业，既学习 CS 呢，也学人类学还是社会学，我忘了。那小女孩实际上 UC Berkeley 是 Willis 的，她读的 UCSD。但是呢，那年很有意思啊，那年是在疫情前一年，我们大部分学生申请PU 都能拿到 Willis，但是还就喜欢 UCSD，她 PU 都不申请，她就直接就读了 UCSB，家里边条件非常好，但是呢。孩子更喜欢 UCSD，然后呢，也是想给孩子还给父母省点那个退休金，所以他决定读了 UC，很有意思的一个 case。然后 CMU 的讲到今天的一个重点啊，很多家长就是冲这个题目来的，我们来看一看啊，它的录取率差别在哪啊？你看它的计算机学院，它的录取率是7%，然后它的人文学院26%，这是不是代表所有的人都可以申请人文学院呢？其实挺难的，因为如果这个孩子他整个高中的培养路径啊，就是按照计算机或者 robotics。这种偏硬件的来走啊，或者 AMC 打数学这个路子，可能走到后面，能选到 CMU 呢，说明他进藤校的概率就很少了。所以这类家长呢，孩子他已经属于比较晚的阶段，就是他的简历已经写成了，然后你这时候说我要申人文和社科，你没有领导力，学校的那个 club 里边没有那种 leadership 是和人文相关的，你应申的话，4、5年前可能你也能进，现在会直接秒拒。因为现在一个非常明显的趋势，我们发现就是，大学非常在意你的专业，你 declare 的 major，因为它会和你的这个过去的这个活动列表做一个匹配，还有你的成长环境。往年我们在很久以前啊，我们发现其实无所谓啊，你这个孩子 profile 够强，这种中间的不匹配是会被掩盖的。但是我们最近这2、3年非常明显的发现，很多孩子，因为我们经常会在申请季接到一些就是可能。EA 做的不满意，然后呢，对原来的这个机构可能觉得我要对冲风险，我换下来我们家，哎，我们会发现一些特点啊，就是他的专业匹配度是有问题的，那学会给秒拒，而且我们确实也见过一个孩子，他被拒得很惨，就是他的成绩各方面非常强势，一看就是 UCLA、UC 伯克利的这个水平，但是呢，当然我们认识比较晚啊，是在申请晚结束之后，他明显我们就在对照他所有的申请材料和他的专业，非常明显。他整个的这个职业背景是朝着一个专业，而他申请的是完全另外一个专业。即使那老师推荐信写那么好，也没有用，因为人家一看你就是取巧，或者是你根本就不知道他要什么。你有学术兴趣之前，你先得了解自己。你连这个都说不清的话，要不他怀疑你取巧，要不他觉得你不匹配，你不 match，就再见。就和这个很多时候找工作和相亲市场是一样的，不是你不够优秀，而是你不 match。match 呢，现在占的比重越来越超过学术能力。为什么？因为现在的 GPA 整体是 inflate。大家成绩都在无限偏高，ACT 也在刷的比较高。然后呢，你说选校选专业这点事儿，现在互联网那么发达，特别微信这个一些文章的这些高质量排版的一些非常好的文章啊，很多就是百花齐放。我觉得家长稍微做点功课，能看到很多这种信息不对称的壁垒被打破。所以在这个前提下，那剩下的就真的是拼简历和拼你的匹配度，这两个是可以变动的，这个需要很强的设计啊，还有经验在里边。而这些家长就是说，哎，我觉得这个专业录取率低，你看我让孩子申这个。但是你的活动全是计算机，那你现在的情况，我们大概率判断会没有拒，这是我们发现一个趋势啊。所以至于你申什么专业，怎么申，我们最后会有 slide 专门讲，不同阶段策略可能不太一样。然后我们再看 UC Berkeley 啊，这是非常受欢迎，湾区心目中最好的这个公立学校啊。大家看看它的学院其实差别不大，文理的话18%，工程12%啊，然后自然学28%。其实这个数据不能代表真实的这个情况，因为。他申请的人不太一样，敢申工程的哈，除了个别真的是不懂的，不知道自己几斤几两的，没有做数据调研的，或者不是在那种特别好的学区，他会迎头直上的话，大部分敢申工程的小孩整体的 profile 是比较强的，所以他这个12%不能真正的客观的反映他的这个难度，所以大家就是看看就好哈。但 UCLA 这个比较有意思啊，就是家长在看数据的时候，希望家长就是能够客观啊，你看。护理学院为什么低，录取率那么低？因为他录的人少，他只有50啊，他只录50个人。当然，这个 nursing 的就业确实很好，他毕业就可以就业，像 CS 一样，不需要读研究生，他就可以薪资不错啊，所以这可能是吸引人的一个原因。但他我看他那个录取数据啊，我做过内部的一个调查，我们曾经专门写过一篇关于护理的这个专业的，实际上他录取的硬指标不强，就他的学术还有标化，
标化有啊，之前有的时候根本就不抢，所以它是因为申的人本身就不是那么多啊，就是相对这批申请人里边，哎，在这边拔将军，哎，就可以拔出来。这个就非常典型的一个理论，就是我们非常坚信它啊，就是你是做大池塘里边的小鱼呢，还是小池塘里的大鱼？这个在这里边非常明显，就是你首先要选对池塘，因为你不知道这个池塘里边鱼你的 size 是多大，所以这个定位非常关键。然后我们再来看一下，就是在大家选专业的时候，我们看的比较广啊，就我在团队里边的角色更多的是给家长一些不一样的思路，让他们可以考虑的点更多一些。你举个例子，为什么斯坦福敢是开这种专业，对吧？那些藤校都没有动作，他敢开这种专业，那就是源自于这些年，可能从99年互联网那个泡沫开始吧，这20多年斯坦福的这个江湖地位啊，在学术界，在整个创业还有这个钱。整个学术领域，它的名声越来越大。虽然它招生难度的话，实际上对亚裔的话相对友好一些，比哈佛要好入一些。从绝对数字来讲，比哈佛要好入一些。但是呢，它是一个历史不是很久的一个大学，它是19世纪的那个中期的时候，所以它的这个历史来讲，它和藤校没法比。但它的 reputation 非常的强，就是因为大量的资金和人才涌入到湾区这块儿，产业的集中。然后大家看一下啊，这周股市来看最新的这个报价哈，这是全美国啊，咱就看美国，咱不讲世界上。全美国市值最高的这些公司我拉了前12里边有6个来自咱们湾区啊，苹果总部在 Cupertino 我们办公室不远的地方，谷歌在山景城，这个很多家长可能就是谷歌和苹果的这个工程师，然后脸书Tesla 虽然工厂呢它在到处开，但它总部还在 Palo Alto，房价也是非常贵，学区非常好的地方，然后 Visa 是在 Foster City。就是在那个92号桥西边啊，这个很多家长也熟，中半岛，其实中半岛它算房价比较低的了。然后那个 NVIDIA Santa Clara，旁边的高中呢，可能就是那个 Santa Clara High School 或者另外一个叫 Wilcox，因为这些企业周边的家长我们都接触过。我们 Visa 我不确定，另外几个我们都有家长在这里边上班，所以说我们都了解。就是大家看一看哈。为什么工程这个专业这么火这些年？大家看整个，如果你看5年前、10年前，它这个股票市场的分布不是这样的，就是现在大量的这个钱涌入了这些公司，为什么大家买的是未来？这些企业正在改变人们的生活，他们在涉足不同的领域。那 Tesla 一个汽车企业，顶现在所有好多汽车企业加起来总和，虽然它销量不大，对吧？这个很多家长都是内行，我就不在这儿这个外行说内行话，就是大家要看这个行业的发展啊。在很多年前是可口可乐、沃尔玛这些公司，或者一些传统企业，包括能源公司，现在找不着人了。现在这个美孚以前 number one，现在都找前12里边都没有了。你包括因为疫情全球的这个改变，Johnson Johnson 这种公司就是强生医药公司，爆火啊。辉瑞疫苗它其实是和德国研发的，它自己是做一个辅助，但是它这个股价暴涨，包括 Moderna 这些，就是大家要可能我觉得很多家长要把你的这个对行业的敏感度啊和孩子的这个选校结合起来。我们不是在预测未来，而是我们在更多的了解未来。那我们做判断的时候可能就更有针对性一些。那有些专业可能未来几年就没有了，你有没有必要让孩子去学？还说啊，我喜欢这，这是我的 passion。那说可以，你可不可以 double？就有些东西家长不是非黑即白，和孩子沟通啊，很多时候是他们接触的太少，他们就需要学点东西。然后呢，平常你也不和他说这些事儿，他对世界是无知的，他的情商可能不低。您这边和家长教育的比较好，父母教育的很好，智商极高，遗传加自己后天努力，对吧？那社会这块 social knowledge 可能非常少，如果家里边没有讨论时事或者看新闻这个点，那可能孩子是和社会脱节的，他就会理想主义，完全相信他们学校高中老师那一套东西。而说白了，能在高中当老师的这些老师，被课程压得喘不过气来，他是没有时间去感知。如果他是个教数学、教物理的老师，在我们湾区的公立高中，如果他关注新闻，他在看的话，他会放弃自己的老师理想，赶紧去学一个数据科学，去挣2倍的薪资，对吧？然后兼职当老师，对不对？但是没有，他们被忙死了，他们每天都被生活给弄得很忙。所以我觉得很多时候，孩子的一些观点和家长的这个背离的，就是因为你们的共同话题越来越少。所以这是我们在给学生咨询的时候发现很多问题啊，很多家长就沟通有问题，是因为中间缺了一个桥梁。所以我们很多时候都在做这个角色。然后大家看看，就是这是2018年的数据啊，现在更夸张，因为这2年股市涨得很凶啊，整个加州是等于那个整个英国的 GDP。那德州的话，等于加拿大的，然后呢，那个纽约那块儿的话，也顶一些不同的国家。就是整个这个疫情，虽然美国疫情控制的不是那么好，从 number 上来看，但是呢，经济反而爆火。为什么？它的这些互联网企业，他们的主战场不是光美国，他们除了中国之外，做的风生水起。大家看看这上面企业啊，除了 Tesla，还有苹果，几乎没有在中国有太多业务的。
不多啊，就是主流业务，你包括 Amazon 早就退出中国了。就是他们，大家要看这个趋势啊。他们当有足够的钱和资源的时候，他们会覆盖更多的传统领域。现在的话，为什么工程比较火，包括商科也是还相对比较好？因为就业来说比较好。我不排除孩子要有一定的理想，但如果孩子如果能够把理想和现实结合在一起，可以。我认为哈，一些特别好的专业，就是真的是学习了比较爽的专业，戏剧，对吧？电影、编导、文学。这真的是和人的灵魂比较接近的专业啊，美学啊，可以学。你的成绩很好，就是你是学霸型的，或者你家境很好。因为学霸的话，你学什么都很快，你可以 double 没问题。但如果你家里边条件也很好啊，条件不好，你还是要考虑生计嘛。但是如果家里边条件特别好，钱根本就不是问题，那我觉得不要考虑就业，就让孩子走心，他一样可以做得很好。因为很多伟大的艺术家，他其实家境非常好，他有这个钱去折腾这个事儿。我们再看这个哈，这个可能就给大家一带而过，因为这里边会跟将来选校的信息有点重叠，我不多说。大家看看啊，这是我们讲的城市群，你们很多家长选校的时候说，我孩子成绩比较一般啊，我们能去 UC Santa Cruz 学 CS 或者 Sonoma State？我们这有个家长问过我这事儿，说我们成绩真的是一般，那我们选哪儿呢？我说那你或者外州，那家长说我是不是笨？我就是你能帮我申到最好什么学校？我说你要只在乎排名，不在乎学费和职业发展的话，我会把你送到前50，你的成绩很弱。但是在加州，你可能只读 Sonoma State CS，那家长的话就做衡量嘛，因为不是每个家长的话都可以随便负责外州学费的啊。虽然大部分家长是可以的，所以我都有的时候就会告诉他这些区域的经济圈，你像 San Jose，还有 San Francisco，我们湾区，包括西雅图、Boston 这几个 area，他们的这个就是 GDP per capita 人均 GDP 非常高，这些数据看似挺空的，实际上非常能够代表这个地方的经济活跃度。所以我觉得有很多点是可以考虑，特别对于那种不是学霸的孩子，我们接触了很多孩子，他不是学霸，学霸本身啊，这个孩子可能是学霸或者学神，这种小孩的话，实际上无所谓啊，他真的是在挑学校、挑专业，而不是用像我们的大部分学生一样，通过策略、通过规划来尽量的达到一个理想的职业。就是因为我们讲座家长很多，所以我尽量的能够都涉及到。如果家长有具体的疑问，可以在 Q&A 里边我们具体分析案例啊。然后这个也是经济圈很有意思一点啊，纽约依然是 number one，但是纽约很 tricky 啊。它的经济总量非常高，但它人数也多，它的人口呢是湾区的6倍，所以如果把这个人口人均一排的话，湾区秒杀纽约。别忘了纽约是 old money，很多地产啊，它的价值都在那儿，还有金融。但是呢，这个趋势在转变，现在湾区已经完全取代纽约，成为真正那种人均 GDP 最高的经济活跃中心，这是非常明显的一个趋势。东西海岸贫富差距里边的富就是他们，整个中部是在没落的，大部分地方是在没落的。当然，德州是例外啊，德州也不算中部，所以大家要可能家长要在选校的时候要考虑这个地缘因素，就像你们选的就业一样，不光是考虑本身，就我有个家长举个例子啊，那个家长不是我们的签约家长，但是我们在今年的时候，我 offer 了9个 session 和家长就免费给他们选 offer，当时很多家长咨询呢，我也不想耽误大家公共时间，我就单独和他们聊，有一个家长就是这样，他说学费不是问题，我的孩子录了 UC Santa Barbara 的那个 CS，然后他又录了 UT Austin，我该选哪个？我就问了一句，当时我沟通半天嘛，孩子也是很纠结，也反正选不定。我说你们在乎学费吗？他说不在乎学费。我说那简单，那就 UT Austin 想都不要想。我说你在 UT Austin 毕业，你是德州最好的工程学院毕业的，你就业非常好，德州那些大公司抢破头，然后你还是拿一点 scholarship，还能选 honor 课。我说你在 UCSB，在 UC 体系里边，他根本排不上号，他的 CS。但是同时呢，只要学了 CS，其实偏技能啊。和哪个学校关系不是那么大，除非你能进特别好的 CS 学校。但是 UCSB 它的那个工程学院呢，那个楼都是3、5年前刚建的，它是因为排名上去之后，很多人申，它才会有这么多行业，所以它的教职啊，它的教职师资量完全不行的，而且它的位置很远啊。UCSB 是在1号公路中间，它远离旧金山，远离洛杉矶，硅谷和硅滩都不大，所以它就业很是问题。就这样说啊，现在都是 remote work 不一样，疫情不会一直都在，一个学校。当他接近一些产业集群的时候，他的优势非常，他的专业优势非常明显。你像 Southern State，为什么苹果雇人最多的是 Southern State？就是地缘优势，他离苹果超级近。沟通方面，就是 physical 的距离还是非常有关键的。就是为什么房子离你上班地方越近，一般越贵。我说个大公司啊，就很有意思一些现象。然后钱大家也能看，都往哪里走，这是非常老的一个数据了。但是湾区和洛杉矶非常明显啊，还有纽约，然后。大家再看这个点，我会讲得快一点。就是很多家长说，那我们看排名怎么看呢？如果家长不太了解大学排名的细节，看这一点啊，可以照片和截图啊。US News 排名是目前最权威的啊，家长的共识。它的科学性我们不讨论，没有价值，因为
所有人达成共识的东西，不管是不是科学，它就是一个现实。所以大家看一下，它的其实还挺细的，它做了很多的一个权衡，它做了一个调整，最近最大的调整呢，就是把生源质量给淡化了，然后呢，加强了这个叫社会流动性5%，就是你们学校有多少学生是拿那个 Pell Grant，就是家里边收入非常低的一类学生，他们这种奖学金不多，一年大概几千吧，但是这个非常好界定你是不是属于美国收入非常低的那一层，所以他觉得，哎，如果你这个大学这方面新生里边这个人多了，我应该给你5%的比重啊，这个挺好的啊，我觉得这个实际上比较 balance，就像我们大家可能买房的时候，你看那个打分啊，10分9分学区啊，它里边有一项就是这样，他就是问你们学校的学术表现整体，然后呢，你们学校里边不同收入的学生表现，就说白了，低收入的学生有没有 left behind，因为有钱的学生可以找 tutor，可以找我们做规划，对吧？没有钱的学生靠自己硬磕，那你给他们的辅助资源够不够多？这项指标我觉得挺客观的，就是符合美国的调性，就是那我大德兼济天下，我的学校不光是给有条件优秀的孩子，我也给一些低收入需要帮助的，但是你要努力，对吧？什么都排不开自己的努力。然后这个呢是 US News 专业排名的算法，这个非常 tricky 啊，这个没太大参考意义。他说呢，我们的 ranking 呢全靠这个所有的这，他发很多那个调查报告给不同大学啊，大家互相给对方打分，一到五分，五分最高，一分最低。他发给谁呢？发给这个系主任和一些那种就是 tenure 的 faculty，就是很资深的一些教授来打分。举个例子，MIT 给 CMU 打，CMU 给 MIT 打，互相打。当然了，每一个学校会收到很多问卷，他会给很多学校打啊，就是不同的学校打这个分，非常主观，一到五分，你怎么打？那哈佛的话，好像哈佛挺好呗，那就打五分呗。那你这个好是哪来的？你是不是看 US News 的排名，对吧？所以你那等于是一个死循环啊！你这个就左右互搏，你的排名的名声就来自 US News，然后你又给他打分，但是这就是一个现实。我觉得啊，系主任和这些 faculty，他们除了这种主观的印象之外呢，他们参加行业峰会，他们看那种academic journal 学术期刊，他们知道，假如说某一年某一个大学很多那个计算机领域的相关期刊发布，那他就会形成一个印象，他觉得哎，这个学校牛，太牛了，或者这个学校有什么 AI 技术和量子计算的一个突破，那他就会给他打分高点。这种印象你觉得啊，这太不客观了，数量太小，这就是生活。我们对品牌，我们对一些地区啊，对一些人就是族群的一些刻板印象就是这么来的，而人的社会运行就是这么不理性，这是非常现实的。所以我觉得这个分有不合理的地方，但它又深谙人性，又有非常合理的一个地方。然后呢，一到五分啊，大家看看。这个局限性刚才我提了，主观成分特别多。我给大家先看看排名吧，大家看看最佳工程项目啊，这个家长一般都可以在那个 US News 查到前十，应该可以查到。十名之后呢，可能要付费的。MIT 啊，工程类，这里边工程类就是工程学院了啊，生物工程、化学工程、计算机工程、机械工程都在里边，电子工程啊，这个就不是计算机本身了。斯坦福、伯克利、佐治亚理工、加州理工、卡内基梅隆、伊利诺伊、香槟这些学校非常耳熟能详啊。来看另外一个计算机的排名，计算机排名呢是最近几年加的，以前没有。刚出了一个计算机排名，是去年的 ranking 出来之后，今年9月份的话，不知道有没有什么新的动作啊？去年刚加的。麻省理工，这个卡内基梅隆上来了，斯坦福、伯克利，大家看发现是不是一样？几乎没有区别吧？非常相似。再看底下这些，就这些。不是代表这些学校都差不多水平，而这些学校在这个领域里边名声就是这样。你不管换汤不换药，你就是查里边硬件、软件、意义，随便查一点，它的驱动性非常强，就说这是一个行业的共识。这个有没有参考价值？我觉得还是有的，对吧？然后我们再看商科的排名，宾大啊，沃顿是 number one 啊，哈佛是没有本科商学院的啊，藤校大部分都没有，这个要和家长提醒一下，哥大也没有啊，它本科没有商学院，家长要注意这些细节啊。然后 MIT 它本科是可以学商这个方向，它也不叫商科专业，但是它也在里边有排名。然后伯克利的哈斯，这个安娜堡，Michigan 的 Ross，然后 CMU 的 Temple 这些都不错。然后这就谈到这一点了啊。大多数专业被忽略，家长注意没有啊？工程和商科讲完了，那今天在座的家长很多孩子可能申请心理学、英文专业啊，或者是统计，或者是化学、物理。那还有应用数学，那你们的孩子去哪儿看？没法看，因为现在 US News 它只有这些排名，它很多家长的排名可能参考的研究生院，但是研究生院我建议你不要看，没有意义，因为研究生院的那个评比完全不一样，和本科又不太一样，所以你不能，而且研究生的老师一般不一定教本科，所以我个人感觉哈，如果你们不是选商科和工程啊，专业对你们来说不是特别重要，你不要看太多，但是如果这个很难说的细啊，我尽量说细点，如果您孩子是学医的。那就比较简单，
你看这个学校的生物，它的医学院，首先这个你们这个大学有没有医学院，这个非常关键。但是有一批家长是更厉害的啊，他说我就要学医，但是呢，我要做小池塘里边大鱼，我就去一个这个学校连医学院都没有，他的生物专业就是他整个就和生物不搭边，但他有生物专业，那我里边混一个 premed 的这个学历拿个全 A，我也可以申啊，这也是个路子啊，这个不排除，这个是非常巧的一个做法。所以家长情况很多啊，我没法 cover。但有一点，对于非商科、非工程类的，你就不要看专业排名，你以综合排名为主。但是呢，如果您是想要学法呀、学那个学医啊、学 nursing 这种比较专业性的啊 professional degree，欢迎找我们单独咨询，因为这种规划路径是完全不一样的。但是如果你说我就是普通专业，那你看综合排名，或者是看教学质量，教学质量就是排除专业，你看他的班大小。还有，如果你们小孩要申请，将来是想学 PhD。不管是性格原因，还是爱好，还是家里边影响，那也请单独咨询，因为这个没法具体讲。这种需求选专业是有一定连贯性的，你的本科的选择直接决定你研究生的选择。然后专业迭代更新很快，大家也看到，斯坦福加了一些专业，对吧？然后有些专业在挂掉。去年疫情期间呢，你像普林斯顿有一些博士，英文我记得博士专业它给取消了，可能暂停。哈佛教育学院啊，教育学院里边排名最并列第一啊，和我们学校排名第一的啊，和宾大、哥的那个哈佛都是排第一的教育学院。哈佛就当时他是把13个专业还是18个并到了4个，因为疫情，因为教育学院它的资金没有像商院那么高，所以这个趋势因为疫情哈，在加速这个世界的变化和贫富差距，所以好的一些院校它钱更多，而一些本来就缺乏 funding 的，给大家举个极端例子啊，在那个康涅狄格州有一个文理学院，还有那个在威斯康星大学有一个不是麦迪逊分校，另外一个排名不大的分校啊，应该是密尔沃基分校。他们的英文专业和历史专业已经没了，就这个大学已经不提供英文和历史专业，大家可以想象这两个是多么大的专业，没了，就他养不起了，已经就招不够学生，或者是没有这个 funding，大家要看这个趋势啊。当然还是那句话，如果你去的是私校，资源很丰富，他会保持很多专业，他不差钱。你举个例子，任何一个藤校，你打开第一个，他第一个专业一般都是非洲学习，就是非洲的 research Africana studies，就这个专业的话。你照我们来讲的话，这就是为什么要有这个专业，可以做一个 minor 嘛？哎，它就是这个专业，American Study、American Ethics Study、美国伦理学，就这些专业，你觉得它怎么可以养活自己？哎，它就有，它有钱。所以，如果你的专业比较偏，如果你家里边也足够支持这个孩子去学自己喜欢的专业，偏文艺类的哈，你可以去那种实力比较强的私校，它专业永远有，资源也会很好。然后行业名气大过排名，刚才我也提了，你如果讨论计算机的就业。那可能这个湾区的，你要说我就回湾区，我不去别的地方，或者一些外州的家长说我就让孩子去湾区啊，做最好的工程师，将来可以一直做 startup 之类的，那你就要看这边单独另外一些排名，我们之后讲到也会提专门的这个针对一些行业的一些排名，然后呢，就业数据反差大，就是说白了哈，你哈佛毕业的 CS，你的就业你如果做统计的话，根本就不如伯克利，就很有意思一些事儿。但是当然了，哈佛学 CS，包括去将来去从事 CS 本来就少。所以它对比的时候是有一种，橘子和 Apple 的对比的这种状态啊，不是那么合理。但是我就给大家讲啊，专业排名的局限性非常强，它的价值是远低于综合排名的，所以不是那么大意义，就是家长不用太在意哈。当然了，商科工程可以参考，因为这是一个行业通识。好，我们再讲第四个啊，就重点呢，就是家长来说，那我们来听你这个决有没有什么捷径啊，或者什么 shortcut 啊，我们来看看今天有没有啊。首先，如很多家长啊，我讲的是比较懂行的家长，他会怎么着呢？他会 research 说美国哪些专业是最火的，给大家看一下前十五就这些。这个统计数据非常客观，是美国教育部的统计，所有大学这些大学最火，就是18年给这么多 degree，商科最多 nursing 啊，往下排排排。家长说，哎，nursing 那么难，怎么那么多呢？家长不要忽略了很多大学，它的 nursing 非常水啊，那些大学可能排名你都看不见，它可能没有排名。这些州立大学、公立大学，它也在，这个是个宏观的数据。但有一点可以确定的是啊，有些家长说，那行。那我就避开这专业，我就申那些呗，那不就偏门了吗？这个可以啊，这是一个路子，但是呢，这个太宏观，这个不够具体。而大学的数据你是不太清楚的。然后我给大家总结了一些点啊，你要考虑。你举个例子，家长说我的目标导向论，左边这栏啊，就是我就想去这个学校，我是想通过专业的这个巧申请啊，我申请一个比较冷门的专业，我能进这个学校，学校是我的终极目的。那这批学生的话，你围绕四个理论展开啊，这是我一些经验的一些总结啊，大家参考啊，可用可不用。一供需关系决定论，那这个学校你像 CMU，你如果申的 CS，那就是最难的。数据表明，而且它这个学校的名声在这摆着，那肯定是最难。那如果你的 profile 够强，你肯定要看看审核一下你过去的活动能不能串联成一个
逻辑非常严谨的、非常有这个论据的一个文理学院，就是一个社会学的专业和计算机的一个完美结合，有没有？你有没有这个经历？因为我们学生今年就有这么干，所以每年都有。但是呢，前提是他跟了我们一两年，我们有这些铺垫，有这些活动设计。如果你没有的话，我们不会让你去那么弄，因为那样会让你录取概率更低，因为你还不如硬冲一些工程或者 IT 学院，因为这种专业细分比较明显的大学，它非常在意这个匹配度。因为我都分那么细了，你都不知道自己干嘛，你还申什么？你都没有读清楚我们的要求，所以这个非常关键啊。然后强势项目决定论，刚才有点重复啊，就是这个学校最优势的专业，你像伯克利的商科非常有名，你直升的话很难。我们专门有讲座啊，关于商科，大家可以具体去看。然后供需关系呢，上面那个我刚才漏掉一点啊，就是，这个大学就是，假如我们评估你能升到前20，就是 barely rich，就是你将将够到前20这个水平。说家长说我就要综排，我不在乎，我就希望孩子去个排名高的大学。好，然后这个时候啊，你要冲前20里边某些最难的专业，计算机、商科，因为这俩专业不管在哪个学校，它永远是最火的，就最 popular，因为好就业。所以这种供需关系就决定了。你要真的够强，你才有资格去选这个。如果你不强，你再不排名，你就要退而求其次，就管理你的预期，这个是非常关键的啊。所以供需关系是完全取决于你的水平和这个学校的这个火爆程度，还有专业。然后地域优势决定论啊，这个我觉得一些家长他会说，好，我更在乎这个专业，但是我孩子真的是没有那么强，那我应该怎么取舍啊？那我们在保证你专业的前提下，我会找一个就业这个环境特别好，将来孩子这个。他那学校这个专业毕业可能排名一般，专业排名也不突出，因为大家看了专业排名只有十几个，没法概括足够好的学校，对吧？包括藤校都没有几个在里边，所以你怎么判断？我们会给家长一些我们认为在当地就业非常抢手的。你举个例子，我本科的院校华盛顿大学，综排很一般，专业排名也没有那么突出，也就十几名或者前十，但是他就业太好使了，在西雅图，你只要那个毕业的被抢破头，亚马逊要你，微软要你。这个Expedia 要你，还有很多谷歌那边分部要你，Facebook 要你，谁都会要抢你，Costco 也在那边，对吧？所以就是你在里边属于那种一骑绝尘，因为那个地方最好的大学就是华大学，计算机系是比尔盖茨的父亲捐的，我们那个楼就是他那个楼要用 K 进去的，非常比我们那个专业的楼好多了，我们那个专业楼非常老破哈，这个是一个歧视了，而且他的项目招的人非常少啊，这也是个点。就我举这个例子啊，当然每个州都有类似这种学校，所以地域的优势我们一般会加进去。有的家长可能不太在意，但是有的家长非常在意的时候，他纠结的时候，我的角色就会出来。我会包括我们团队在训练的时候啊，我们在每个州的一个职业发展路径里边，我们开会都会讨论这些最新的一些发现，大家分享。然后我们团队的时候就会把这个东西传达给不同的父母，然后让就当然我们是提供建议，家长你来做取舍，因为毕竟是你的孩子，你的 budget，我们不会 push，但是我们给你足够的。信息边界让你去做更合理的选择，然后信息壁垒决定论啊，这个就很有意思啊。这个现在非常淡化了。往年在5、6年、7年以前吧，可能顾问、升学顾问，对咱这边美国公立高中，包括国内国际学校渗透率在10%，只是一个随便 make up 一个 number 哈，10%左右的时候，那个时候呢，信息差非常关键。你举个例子，哎，我知道 EAED，对吧？我知道哪个学校这个专业比较水，那我就是在这个学校里边一骑绝尘。因为我是唯一一个找了一个比较有经验的升学顾问的，但与此同时呢，随着这些年的这个行业的渗透哈，现在家长不是找不找升学顾问，是找哪家的问题，所以这个信息壁垒的这个门槛在越来越低，不排除啊，因为信息永远不对称，就像现在一样啊，老多人就是因为不关心某些东西，他就错过了拿免费的钱啊，或者是一些合理必须的途径，这个正常每天都在发生，信息永远不对称，你买东西永远比别人贵，因为永远有人找到比你更好的 deal。这个是正常，这个社会运行的正常，但是这个壁垒在逐渐减少，特别升学领域，它非常像股市和房市的区别。股市呢，大家都买一个股票，对吧？那信息我都能公开，内部消息这个不算啊，这个属于 illegal，所以竞争相对合理。现在升学市场逐渐向股市过渡，过去是房市。你举个例子，每个房子、每个区域、每个地角、每个设计，它都是信息不对称的，买家也不知道，对吧？我也不知道我买的是不是贵的，而且大家都是忙着在 beat。股票不是，股票的话非常的透明。就是它信息相对公开，虽然那个价格在，你看股票价格涨幅就像大学申请的这个申请人数一样，非常像。所以我们现在的升学市场啊，非常像一个 real estate，就是房产市场向股票市场来转化，是一个过渡。所以家长要注意这个，就是因为升学顾问的渗透率太高了，有独立顾问，有机构顾问，有我们这种中小型的都有，什么都有。还有家长就是我自己 DIY，或者我自己就
就隔壁谁家孩子进了康乃尔，进了杜克，自己马上就开始做这个生意，很多嘛，现在很多，所以行业渗透率很多。我觉得也是因为我们亚裔这个确实很难，我觉得这是好事啊，让我们所有的孩子至少在信息壁垒这块没有障碍。那剩下就是拼硬指标，拼你的策略，拼你的这个经验，我觉得这是合理的。因为过去啊，因为信息不对称申错了，就像当年各位家长你们报卷的时候不懂信息不对称，你们本来可以去985，可以去北京，结果去了新疆石河子读了一个211，那不亏死了吗？是吧？所以说我觉得这个是好事的。虽然我做这个行业，我觉得这个特别好，我希望家长能够尽量的有这个信息，这是我们办讲座的一个初衷，希望你们做合理的判断。然后自身出发，这个就更细了。这个一些家长是这样，我们考虑孩子长远的发展，我们不在乎排名，就排名我们也在乎，但是不是我们唯一的选项，我们更希望孩子可以长远的发展，做自己喜欢的事，然后你就能过非常好的生活，对吧？那就排名决定论，专业综排，还是一句话，看你的实力。第二个，父母决定论，父母呢，他从事这个行业，他认为这个行业很有前景，他就会让孩子从事这个行业，或者父母呢，他对一些东西他有执念，他就会让孩子，这个时候一些听话的孩子就会听，对吧？所以这个很正常。然后就业决定论，有家长说，我们家庭条件虽然挺好，但是我希望孩子独立，我希望他们先就业，我不希望他们就是说一直在念书，在那个一个真空中，这种家长也不在少数，对吧？可以啊，那我们就以就业为导向来权衡这个什么专业，对吧？因为有些学校你进去了是不能换专业的，有些学校进去随便换专业，对吧？所以不一样。你举个例子，哈耶普斯这种级别的学校，你什么专业能进去，不管通过什么样的设计哈，什么样的这个努力，你能进去换专业无所谓，非常轻松。但是你到宾大这块稍微有点难度了啊，你想从文理转那个沃顿有一点点难度，然后我们再降一点，我们到那个 CMU 这种学校，你转专业不可能，你想工程转 CS 不用想，想都不用想。伯克利，你想说我转到工程学院里边不可能，他明确告诉你不可能，对吧？纽约大学有些专业很好进，你说我想去转那个商学院不可能，他说每年我们有可能没有名额，有可能50个名额，我不知道，就看多少人撞。所以为什么我没法给大家拆开讲啊？因为美国前50大学，它这个专业能不能转啊？它都是具体学校具体分析，而且即使我告诉你所有大学的这个政策，你能保证你孩子能够达到这个点吗？对吧？你说有些孩子，有些专业说可以啊，我们每年有大概有20个人能转进去，你是那20个人吗？你孩子自觉性可以吗？他的那个学习的劲头有那么大吗？所以这很多变量，不是我们在故意增加家长的这个选择的这个难度，而且这是一个现实的状况。但是有一个趋势非常明显，工程学院，转的难度越来越大，因为很火。如果这个学校的工程学院非常好转，要么呢它是非常顶级的大学私校，要么呢它这个专业真的是挺水的，有这种情况。你像波士顿大学，我有个学生就在里边，他转专业成2.0以上，这是2年前啊，最近不知道。他当时就说："我说你只要进去了，你就肯定能读2.0，你就可以去读计算机专业，因为他那个专业根本不算优势。他像文理学院的计算机一样，他有这个专业而已，和别的专业没有区别，这不是他的优势行业，所以没有形成一个非常强势的一个供需失衡。然后财务决定论啊，这个是很多家长会考量的。咱们湾区有全美国最高的税负啊，如果您是工程师，您的收入在30万以上一家人的话，那你基本上就50%的税了，这个就非常夸张，而且无法避税啊，因为你们是 W2 嘛，所以。"家长要考虑，我有2、3个孩子，我要同时拿那么多钱，而且是税后啊，对吧？这怎么办？还有退休金嘛？有的家长是家孩子养老的这个问题，所以财务也很关键，很合理的一个需求。包括外州的一些家长，孩子教育是个非常大的投入，特别是当本周的这个录取难度对亚裔不是那么友好，好专业，那读私立读哪些，投资回报率可以？毕竟这4年的话，不让孩子去旅游的，我花了这个钱是希望孩子能够有一个技能去，过自己想要的生活，不能大富大贵，但是至少活得很好，对吧？所以这块我觉得家长要仔细考量，这个点非常关键。你4年的投入，你换来的是什么？就这个学校的性价比值不值？就每个学校都收那么贵，那这个学校的就业数据怎么样？他给学校孩子的配套如何？这个都是考虑的范畴啊。然后简历决定论啊，这个为什么我最后黑体呢？这个是我们评估的最根本环节。如果我们看了孩子的简历，我们就知道他到底适不适合通过打冷门专业进入这个某个学校，因为不一样。你如果过去的铺垫为零，或者铺垫太偏某一个点，你是没法给你改过来的，这个逻辑在里边，你是没法改变这个现实，而且你做的这个持久性这个活动是非常明显的一个信号，胜过你文书上那寥寥几句，就是再好的文案也没法改变你历史上的一些巨大漏洞，这个是没办法的。然后什么叫好专业，什么叫坏专业啊？其实我就给大家总结一个点，你们判断的时候很简单啊，就业率的对比，录取率的对比，对吧？学术资源丰富，业界名气。我加了 Ivy Plus， Ivy Plus 呢，它的差专业，它的好专业和差专业边界很短。你举个例子，
你说你读了一个，举例读了这个布朗大学，你学了计算机，你到底好专业差专业，对吧？他这个学校你没法说，所以就是能进 Ivy Plus，就是藤校，包括前十的一些别的私校，浙大呀、杜克呀、约翰霍普金斯西北这些学校啊，它叫 Ivy Plus，这些学校它的学校名声大于专业名声，它就是因为能进这个学校，特别是亚裔已经非常难了，他学什么专业不太重要了，他在任何领域，他只要愿意去做，他是很多空间可以做的。是这个原因，所以我最后给大家加了一点，你所谓的好的专业和差的专业，更多的是针对排名，可能不在前十、前十五的这些学校往下，他们的专业非常明显。你举例子，我同样都是纽约大学毕业的，我是那个斯坦商学院，我是这个纽约大学的工程，这俩差大了，就业和这个翘楚都差太多。另外一个南加大，我是南加大导演系毕业的，另外我是南加大学英文专业的。那也差别很大，或者数学专业嘛，数学专业对吧？所以说具体案例具体分析，但所有的这些都取决于孩子目前的基础，因为我不知道在座的各位的孩子年龄，这是非常关键的一个因素哈。然后案例分析啊，我们再讲回，我们在结束之前，我们再讲回斯坦福。斯坦福本科呢，它大概也就是6000多人，六七千人，它大概是在2020年给了1711个学历。你看啊，最火的五个专业给的计算机，这个生物，人体生物，然后呢？这个是符号学啊，这个是以前雅虎著名的 CEO 那个女的白人女性 CEO，她就学这个的符号学，有点偏密码学，这个和计算机很近啊，它其实偏计算机了。然后工程经济，然后呢 enrollment 就是还没有毕业的学生最多的，计算机经济非常像，除了经济就是顺序有点变化，management science 这个呢，因为是研究生，这个就不好说啊，不对，management science 是偏管理加计算机啊，这个是比较奇葩的一个专业。然后大家看看，哎，家长说，那我是不是可以避开啊？如果你刚才仔细听我的讲座的话，你一定不会这么选，因为你会知道这些学校，你想进的任何一个专业都非常难，除非呢你有长期的一个规划。你看，基本上它的人员分布，它亚裔6%还是相当不错的，然后还有一些国际学生，这国际学生里边其实亚裔也很多。然后，哈耶普斯没有好进的专业，这没有好进的专业都很难。你说我选古典学？给大家讲一个笑话啊！我很多年前出国之前呢，我也找中介嘛，我英语当时很差嘛，除了雅思的话，玩了命学，就学4.5分。当时也不懂啊，因为一般老师都是没出国，他在这忽悠你，我也不懂。当时觉得哇，老师讲的好好啊，就是好非常 happy 啊！你听上课听得很爽，讲国外的一些趣闻啊，他就讲，同学们，你们知道吗？哈佛大学什么专业最好，最好申吗？图书馆管理专业。我们当时想，哦，有道理道理啊。他说图书管理专业啊，根本就没有人去读，为什么不好就业啊？现在都电子书了嘛。我们当时大家都听得这个神魂颠倒，包括哈佛凌晨4点的这个图书馆，这都是一些没有出过国的人编造的一些杜撰的一些东西啊，忽悠人的，根本就是洗脑的，没有用。因为任何一个大学都有一个24小时的图书馆，4点都做完作业的人，这种不会去哈佛的。哈佛的小孩，如果你9点之前睡不了觉，在高中期间，你大概率去不了哈佛，因为那帮小孩学习效率极高。9点之后的一般都是做自己的事儿，所以我就讲很有意思啊。当你在美国待了足够多时间，读书啊、工作啊，这十几年，你才发现很多国内真的是。真的是 BS，你就没法听啊，但是也挺好的，也是一个过程嘛。这个就是慢慢有一点的这个基本的常识嘛。大家看一下啊，就是真的没有好进专业。你说那个哈佛图书馆学，假如他有这个专业啊，他实际上是没有的，他怎么能好进呢？就是哈佛这个门槛已经很高了呀，你这4年的话，你得做多少铺垫啊？就是这个门槛已经在这摆着呢。但是我见过有一些学生啊，我们曾经做过一个芝加哥大学的小女孩，她8年级就加入了，她父母有非常严谨的规划，父母都是北大的。老爸是北大物理系的，老妈呢是学中文系的，然后都是非常强势的专业哈。孩子呢非常听话，他一步一步，孩子是公校的，不是哈佛的，应该是公校的，我记得，南加州公校。然后呢，他就一步一步按照自己的计划再推进，然后呢每一步都落实了。所以他当时打的专业其实就有点偏，他当时就避开最强的专业，哎，结果这孩子就进了芝加哥大学，好像是经济还是哪个专业，就是他的就是典型的那种规划加执行。但是我们要客观的讲，孩子执行能力很强，我们安排的都做了。家长也配合，没有中间的话做一些大的转变，但是这个过程需要多方的配合，不是一方可以完成的。没有人有这个能力把一个不想学某个专业的孩子给掰过来，不可能。美国长大的孩子不可能有这种屈从的心理。然后给大家看一个很有意思这个图啊，也给大家放松一下，就是这是国内当时二胎三胎政策出来的时候一个图，特别有意思，就是所有的家长，中国当代父母啊，虽然在座的各位基本上都在美国生活，但是这个理念没有变。天才就是大家孩子出生的时候觉得孩子是天才，特别是各位高智商家长的这个孩子哈，肯定遗传上是非常有优势的，都觉得精英。然后呢，
孩子年龄越大，他就会这个逐渐降低预期，这个是生活的本质啊，不是说你孩子是普通人，而是这是一个统计学的一个正常的走向。大家看看啊，我们经常用这个图来告诉我们往期的家长，我们做过统计，应届美国高中毕业生不读社区不辍学来申请大学的，他们只有1%左右的人才能读藤校，就应届啊，每年应届，我已经排除了很多了，读社区的我不算，当兵的我不算，就业的都不算，1%。低于任何一个藤校的实际录取就1%，对吧？前306%而已。家长以为，哎，我进了伯克利，我觉得挺轻松。隔壁那是因为你在华人社区，你在非常好的学区，而且你做了很多工作。其实，在全美的范围来讲，你已经非常强了。这就是概率问题。就大部分的孩子呢，都是普通人，这是非常正常的嘛。我们大部分也是普通人，对不对？我大家看啊，这是国内高考和美国这个对比难度，这是为什么刚才会有那个预期的差别了。不是你预期差，而是因为你和中彩票一样，你应该想，当你孩子没有读哈佛的时候，你应该想为什么？你说你为什么没读哈佛？你孩子可以问你，你为什么没中彩票？你为什么没成为 billionaire 才对啊？在座的各位，包括我自己在内，成为 millionaire 啊，百万富翁的这个概率呢，大概就是进前30的概率，前30前50吧。但如果 billionaire 和藤校还要低，其实它就是一个统计学的概念，就这么多嘛，金字塔嘛，任何一个行业的顶尖就是金字塔，所以很有意思啊。有的时候我觉得就是客观看对待。我觉得我们做的所有的规划呀、补课呀、孩子这些兴趣班啊，都是在增加孩子成功的概率，而不是一定是以成功作为唯一的这个评价标准，这样是不合理的。因为我们看发展，对吧？孩子最基本的就是希望孩子健健康康嘛。然后，哎，给大家举个例子啊，这就是申请策略的一个点啊。这个大鱼小塘的理论，大鱼小池塘，小池塘大鱼啊，还是大江大水啊？你看，如果苏炳添是在牙买加，他是没有资格跑步的，对吧？他虽然天赋异禀，但是为什么？那你看。那个肌肉比例还有腿长，博尔特1.93米，他的腿长应该是2.1米左右的人腿长，而苏炳添大概是1.78米、1.8米，不具体具体身高啊，他腿的典型中国人腿，他腿短，整个中国国家队的腿都短，这是我们可能是亚裔的一个特色哈，这个我不太清楚啊，就长腿的概率比较低，但是就是因为他是黄种，他跑得有超快，他虽然在奥运今年东京奥运会决赛里边他拿了最后一名。但是他也在预赛的时候跑进了亚洲纪录，他成为亚洲的神，而且他创造商业价值一定不会低于博尔特在他的国家，因为中国市场够大。而这个比喻呢，我们应用到孩子的高中，你的孩子你要提前给他做活动筛选的时候，你是要看他的特长，而不是强势推他去一个他根本对先天条件不足的，对吧？孩子数学上的慢，你让他学 AMC，AMC 能够走得特别远的啊，到最后的基本上都是数学学的超快的。你其实提前家长都知道，很多家长是自欺欺人。其实就误认为努力可以改变，很难很难。苏炳添已经很厉害了，他也是一个奇迹了，但是呢，他还是有先天的这个劣势，身高就他吃亏吧，就他成功概率更低。你说啊，为什么苏炳添能成？很大部分人成不了，他属于一个非常极端个例，就他成功的概率远远低于一个身材像博尔特这样的人成功的概率。我们是考虑概率的问题，然后哎，就家长的预期，刚才提的预期，你们目标是美国顶级大学，他表面录取率是5%，但实际上我们做个统计，0.1%到1%，作为一个亚裔华人。基本上就这个点点，然后呢，因为你举个例子啊，你们公立高中你数一数，一年能进哈耶普斯有几个？你们一届高中大概有300到400人，你就能算出概率来了。你就不要算这个整体的百分啊、哦，你看哈佛5%，我能试试？不是，你和你的高中比，如果你高中从来没有录过任何一个哈佛的，那你要非常非常突出，你也有机会，不是你录不了，但是你的概率非常低，0.1%都算高，对吧？前15%。低于10%，在实际上1%到5%，我们是根据本地的这个学校，因为我们在孩子给孩子选校的时候呢，我们一般是让孩子拿那个 Naviance 他们学校的数据做一个对比，我们对整个宏观大势把握比较准，但是学校的数据我们需要孩子给我们提供最新的 access，我们来做一个比对。当然，学校 Naviance 它有弊端啊，它没有包括活动，它只给你这个 SAT 和标化的一个对比的 scatter chart 那个点状图，那个有一定参考性，因为假如说你这个学校啊，过去几年申请某个大学，假如说芝加哥大学，你们申了5年。每年好几个人申请，一个进的没有。我觉得你要申的话，你要特别突出，而且你要异地，这是唯一。就是举个例子啊，就是我们要综合评估，因为选校真的非常非常关键。我们接下来会专题专门选校的讲座啊、所以我今天就不会讲太多。不同年级不同策略啊，就是家长，这个家长就最后自己总结吧，就是我刚才讲的所有的一个综述啊，九年级播种，10年级耕种，11年级呢施肥加速，12年级就是展示成果。就是这个过程，9年级是你唯一机会试大量的活动，来看哪个你行。像在奥运会里边，短跑、长跑、游泳、击剑，对吧？都可以。所以这个安排非常关键。当然，有些家长是8年级就开始了，这些是比较 active 的。一般这些家长的话，对孩子期望略高一些。大部分的话，9年级就可以。
只要孩子班级成绩没有什么问题。然后还是那句话，回到这个比喻，同样两个人身高几乎一样啊，差3厘米，他们俩身材完全不一样。菲尔普斯胳膊特别长，他腿也特别短，他腿的话是1米7多人的腿，然后博尔特是2米1多人的腿，所以他俩在不同的这个领域里边创造了非常大的这个奇迹。所以我觉得选择很关键，你孩子到底适合什么活动？包括他的学术，你想让他学医啊，他连 AP 生物都学不了，我觉得还提前调整策略，因为大学只会更难，是吧？就是很多东西我没有考量，就是有些东西成绩不会骗你，然后你的标化也不会骗你，你的不是孩子代表孩子不成功，而是代表你可能要调整策略，而且越早越好。也要记得这个 timing 啊，如果你11年级、12年级、12年级，你现在给我讲要调整冷门专业，我们一般不会建议，因为你不搭，你不搭，你宁可选择 undecided，但不选专业很 tricky。斯坦福的数据哈，斯坦福有53%的新生是不选专业的，就是你认为不选专业这是好，这是个容易的专业，不是，53%人先不选专业，那你那里边突出吗？显然是不能，对吧？好的，非常感谢卞老师今天的分享，还有大家的参与。那我们今晚的讲座就到这里了。如果家长想要参加到我们的微信家长群呢，可以扫描屏幕上我的微信二维码，然后我发邀请给您。如果家长还有其他的问题想要来咨询我关于我们的服务，或者您还有更多的这个关于大学申请的问题，可以致电或者是微信联系我。解答您的问题。那今天的讲座就到这里了，非常感谢大家的参与。我们下周六晚8点同一时间不见不散，谢谢大家，晚安。